男人突然看见一辆货车发生了侧翻，他壮着胆子走上前查看，看到车厢里劫匪发生内讧，全部死亡，抢来的金银珠宝散落一地。男人立刻心动了，见四下无人，直接拖走了一个大箱子，搬到了自己的后备箱上。他坐上车后，整个人都开始飘了起来，却不料一个没注意，把一个无辜的路人撞飞了。男人的美梦彻底破碎，难道钱还没还，自己就要进监狱了吗？就在几个小时前，莱尼下班回到家，遭遇了小男孩的足球碰瓷。机灵计较的他，就在当着男孩的面捅破了他的足球。莱尼回到家中后，气得去做了一锅黑暗料理。现在正在补救，莱尼只好先去洗澡等候。使得犯罪团伙切断了全城供电的电闸，导致城市陷入了一片黑暗之中。随后这个团伙快速的闯进了保险库，枪杀了守卫后，炸开保险库大门，将里面价值上百亿的金银珠宝洗劫一空。正在洗澡的莱尼因为停电被迫离开了浴室，气得因为没有补救成功，便打发莱尼去购买鸡蛋和面包。莱尼开车准备离开小区时，楼下已经聚满了人，大家都因为停电无所事事。莱尼发现了正在等网约车的朋友拉维，便决定宰他一场。将拉维送到目的地后，莱尼决定立刻返程，而劫匪们抢完珠宝后成功逃脱。去在路上，因为分赃不均发生了内讧，爆发了激烈的枪战。司机以为子弹射中，在经过十字路口时和莱尼的车子发生了碰撞，导致了侧翻，于是就发生了开头的那一幕。莱尼想起自己平白无故捡了一箱子的钱财后，兴奋的手舞足蹈，下一秒就将一个路人撞翻了。莱尼下着查看，发现对方一动不动，本想直接跑路，却不料城市突然来电。其他的路人看清了现场后，纷纷上前讨伐莱尼，其中有一个醉鬼非要报警。为了防止自己捡来的箱子被发现，莱尼表着自己会送伤者去医院后，一群人才闭了嘴。他请求了醉鬼帮忙将伤者抬到了后座上，不料一转眼，醉鬼直接坐到了副驾驶上。莱尼准备发动车子时，试图驱赶醉鬼，却被对方指出了内心的阴暗。事实上，莱尼怕承担法律责任，并不准备将人送到医院抢救，而是想去掩埋尸体。由于担心醉鬼对警察乱说话，莱尼只好带上了他。醉鬼直接坐地起价，要求莱尼用10万的现金和7瓶威士忌作为自己的封口费。最终莱尼直接加价到20万现金和10瓶威士忌，要求醉鬼帮忙解决尸体。醉鬼爽快地答应了，并指挥了莱尼前往目的。却不料下个路口就遇到了警察查车，因为后面有车子跟了过来，莱尼根本无法掉头离开，于是他连忙让醉鬼帮忙将后排的伤者伪装成睡觉的模样。轮到莱尼被查时，他突然发现查车的警察还是老熟人帕蒂尔。白天的时候，为了获得独家新闻，莱尼伪装成防弹衣的厂商，以吃回扣的方式忽悠了帕蒂尔留下了黑料。莱尼只能庆幸的新闻还没被发布。帕蒂尔见到合作伙伴，十分热情的打起了招呼。由于醉鬼的胡言乱语，莱尼的心情如同坐过山车一般，好的醉鬼也够讲义气，最终帮莱尼蒙混过关。两人一同来到了目的，莱尼奋力的挖坑准备埋尸时，撞见了2个心爱的小混混，他们也发现了被安置在一旁的尸体，彻底不淡定了。两人今早刚被当警察的秦叔叔跑车出来时，就碰见过莱尼，还顺走了他的相机。一时连小混混们并没有认出莱尼，他们想要报警时，醉鬼突然发话，表示莱尼会给封口费。见小混混们有些心动，莱尼立刻接过话茬，表达了肯定。为了赚些外快，小混混们加入了挖坑的行列。突然天空下起了暴雨，一行人立刻决定将伤者扔进坑中，却不料对方突然醒了过来。吓得一行人急忙松开了手，莱尼开车快速离开了目的，还不知道这一切被一个叫阿文的侦探拍了下来。他显然也认识莱尼。车子行驶到一半时，莱尼突然接到了上司的电话，对方要求他快速赶往一个政客的发布会。莱尼只能带着一车人匆匆来到了现场，却怎么也翻不到相机。此时小混混们才确认莱尼正是那个被他们偷相机的人。正在进行发言的政客只觉得莱尼分外眼熟。不久前，莱尼装扮成富豪，想要在贫民窟进到707酒店，政客毫不犹豫地答应了下来。现在是需要给他准备1亿现金和一个豪华泳池。此时一经爆出，政客实际上贿赂的丑闻之中，导致他失去了民心。此时大家都在想各自的事情，没人在意的醉鬼却抢过了其他记者的麦克风，询问起政客一些奇怪的问题，导致对方彻底心态爆炸。莱尼想阻止醉鬼时，却被小混混拦住。等对方得知莱尼来过警局后，便如实将偷相机换钱的事情告知了莱尼。此时政客忍无可忍，抄起鞋子就准备胖揍醉鬼。此时大家都将摄像头对准了他，莱尼却因为没有相机，失去了一个有价值的新闻。发布会结束后，莱尼按照小混混的指引来当铺寻找自己的相机。小混混联系了老板后，对方骑着电动车赶来，在大家的注视下掏出了一串钥匙，依次开启锁。酒鬼看着老板慢悠悠的样子就来了气，直接抄起路边的棍子就想敲晕他。好在莱尼接着阻止了下来。等待老板看门后，莱尼如愿见到了相机，他刚准备拿走，却被老板索要1万块。莱尼一摸兜，发现钱包不翼而飞，他以为一堆小混混顺走了，原来将对方胖揍了一顿。老板却在此时重新关上了店门，准备骑车离开。莱尼见状，只能取下了自己相机的表做抵押，才换回了相机。莱尼拿到相机查看时，发现内存卡不见了。
他试图追上楼板，却被对方加速甩在了身后。莱尼只能认命的启动了车子离开，却发现对面驶来的车突然出现了故障。女司机小梅下车后主动和莱尼搭话，希望他宰自己一场。莱尼这样拒绝，小混混见色起意，连忙招呼着小梅坐上了车。途中莱尼上了一趟厕所，却不料醉鬼和小混混盯上了一旁关门的酒吧，他们一同撬开了锁，进入了狂欢之中。莱尼被警报声惊动后，这才发现三人的疯狂举动。莱尼快速的带着他们逃离了现场，却不料遭到了警察的追赶。出警的是那小混混的亲叔叔，小混混往车外扔酒瓶，试图阻止警方追击，却不料惹怒了叔叔，掏出枪开始射击前车。莱尼以为此次必死无疑时，醉鬼突然让他数3个数，3, 2, 1。莱尼照做后，醉鬼直接探出了头，随后掏出了一把手枪，直接和警察对射。小梅彻底吓傻了，他立刻通过黄金左轮手枪认出了醉鬼是失踪14年的头号通缉犯阿唐。此时阿文侦探用一根水管扰乱了警车的驾驶，自动警车撞向了护栏，里面的警察生死未卜。莱尼他们成功逃脱后，通过小梅这才得知了醉鬼的身份。醉鬼阿唐曾经用自己的左轮手枪杀死过100人，小梅儿时就曾目睹过。1个月前失踪14年的阿唐突然回到这座城市，便在一棵树下挖出自己的黄金左轮手枪，准备用它来复仇。可寻找了1个月也没找到仇人，混混上网一查，果然是阿唐。于是他们下意识的想逃，小梅再次强调了阿唐的恐怖之处，他因为见过几人的脸，便很有可能因此枪杀他们，并连带着全部的家人都会遭殃。于是几人决定趁着阿唐睡觉时将他带到黑老大安娜面前。阿唐一睁眼便看见了不远处的安娜，他从车中走了出来后，径直的走向了对方。原来安娜就是阿唐的仇人，14年前他们抢劫了一批黄金，安娜却为了利益背刺了阿唐，还牵连阿唐无辜的家人。阿唐走投无路下逃离了这座城市。死了已经是上位者的安娜毫不畏惧的承认了自己是将为了当着黑老大背刺阿唐的事情。双方剑拔弩张时，莱尼一行人只想默默离开。阿唐不想消息流出，于是下令让手下灭口。此时阿唐直接挟持了安娜，要求其他人放莱尼一行人离开。莱尼正准备开车离开时，却被阿唐要求留下车子，因为心系后备箱的财产。莱尼一咬牙捡起枪就冲进了包围圈，表示要和阿唐并肩作战。突然有人在高处射出一发子弹，点燃了一旁的烟花，瞬间场面变得混乱起来。阿唐带着莱尼躲到了一旁，并趁机开始收割。小混混们则带着小梅从小路逃脱，却被一个壮汉拦路。小混混们一左一右困住了壮汉的胳膊，小梅则捡起手枪捂着双眼，误打误撞的杀了壮汉。莱尼为了保命紧跟在阿唐身后，突然发现暗处的狙击手不知何时瞄准了自己，好在莱尼走位灵活，才苟住了性命。此时阿唐寻找到了躲在暗处的安娜，对方先发制人，一枪射中了阿唐的胸膛。莱尼以为阿唐就在倒下时，他就坚持的走向了安娜，便拽着他的脑袋拖进到了一处空地上，乱枪将他射杀。苏阿唐也倒了下去，他在昏迷之前嘱咐了自己的埋葬地点后，便闭上了眼睛。莱尼不由得感到有些伤心，不料这天自己撞飞的伤者持枪杀了过来。他趁着之前按住了狙击手，莱尼想要道歉解释，男人却扣动了扳机。好的，下一秒阿文现身，给男人发射了麻醉针。小米在此时抢走了混混从安娜那里得到的好处，走到了阿文身边。阿文和莱尼对峙时交代了自己的身份，他是受到莱尼妻子小罗委托的私家侦探。原来小罗一直想要离婚，所以拜托了阿文搜集莱尼的证据，然后提出离婚分得家产。然而莱尼一个三好男人，阿文根本没有一点办法。但是小罗加钱了，希望阿文污蔑莱尼有婚外情。为了确保对方能够付钱，阿文也对小罗做了背景调查，却意外发现莱尼的妻子和拉维有一腿。青梅竹马的妻子和发小同时背叛了莱尼，这让他彻底陷入了绝望之中。就连小梅也是阿文找来准备污蔑莱尼的演员。不仅如此，阿文还得知了莱尼偷走了抢劫犯的箱子，并装进了后备箱中，所以才会在警察追他们时帮助他们逃跑。而莱尼相机里的内存卡也是侦探买走的。于是贪婪的阿文决定开走莱尼的车子，并决定带走阿唐的尸体。身为头号通缉犯，他的悬赏金高达100万，并且不论生死，小混混和莱尼只能目送着阿文离开。突然他们想起车子的油顶多只能跑2公里后，连忙追了上去。果然此时阿文已经将车停在了路边，并准备打开后备箱查看。三人见状连忙追了上来，控制了阿文和小梅。阿文匆忙将车中的麻醉枪拿了出来，却意外的射中了小梅。莱尼发现阿文看向了自己后连忙道歉。小混混们见状想帮忙，其中一人却被甩进了碎掉的车后窗中。由于没踩刹车，车子开始顺着斜坡渐渐下滑。另一个同伴连忙试图拉住车子，却无济于事。无助的小混混只能一起呼唤着阿唐，希望他能醒来帮忙踩下刹车。此时莱尼也为了胆怯，他和阿文大打出手，之后莱尼成功抢过的麻醉枪将对方射晕了过去。小混混因为车子撞到了树，终于得救了。莱尼在两人的陪伴着，给自己的车加满了油后，一同开到了山顶上。当三人满怀激动地打开箱子时，却只发现了一批枪械。莱尼和小混混们愤怒地拿起枪对着空旷的地方射击了一通后，发现了内心的不快。之后莱尼将车上所有的财物交给了小混混，和他们进行了道别后，莱尼按照阿唐的交代前往指定的地点，准备将他的尸体进行掩埋。起锄头下去却砸到了铁皮上。莱尼打开箱子后，惊奇地发现里面铺满了金条，原来这就是14年前被阿唐藏起来的黄金。莱尼立刻重燃了对生活的希望。
此时一群孩子发现了莱尼，却得一边喊着坏人，一边赶了过去。莱尼对着阿唐说了声抱歉后，便将金条拖到了自己车上，随后脚踩油门逃离了此处。等莱尼回到家时，妻子打开门后一脸惊慌失措，随后洗完澡的拉维走了出来。莱尼更加确切了阿文的调查，面对拉维的解释，他并没有拆穿两人，只是不动声色地等待警察的到来。不久前，莱尼从阿文身上找到了相机中的内存卡，于是他利用着帕蒂尔的贪污视频，威胁了对方逮捕拉维和小罗，罪名是走私军火。最终，莱尼从抢劫犯车上偷来了一箱的枪械，惩罚了不忠的妻子与背信弃义的好友。莱尼从此开始了黄金单身汉的生活。随着重伤的阿唐在一群孩子的救治下醒了过来。事实上，莱尼撞到的那个路人正是郑克为了报复他雇佣了杀手，由于2次刺杀莱尼不成功，杀手只能切断了手指赔罪。